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你是否曾被一种难以名状的不适感深深困扰？那种感觉就像是有一条无形的小虫在你的鼻腔与咽喉之间来回穿梭，搅得你不得安宁。没错，这就是鼻涕倒流带来的痛苦。据权威医学研究机构统计，全球约有1/3的人在一生中至少经历过一次较为严重的鼻涕倒流症状，而这一症状在换季时节更为高发，严重影响着人们的生活质量。别小看鼻涕倒流，它不仅会让你频繁咳嗽、卡痰，长期得不到有效解决，还可能引发更为严重的呼吸道疾病，甚至影响到你的睡眠与日常工作状态。今天我们就来全方位剖析鼻涕倒流这个让人头疼的问题，为你提供切实可行的解决办法。我们先来说一说鼻涕倒流到咽喉且咳嗽卡痰怎么办。当鼻涕倒流至咽喉引发咳嗽与卡痰时，首先要保持冷静，因为过度紧张可能会加重咽喉的应激反应。我们可以尝试一些简单的缓解方法，比如增加日常的饮水量，多喝温水，能够温润呼吸道，稀释倒流的鼻涕，使其更易于排出体外。建议每天饮用1500至2000毫升的温水，少量多次饮用，避免一次性大量饮水给肠胃造成负担。在咳嗽较为剧烈时，可进行简单的体位调整，尝试坐直身体，微微前倾，这样有助于利用重力作用，减少鼻涕在咽喉部位的积聚，缓解咳嗽症状。如果条件允许，还可以采用生理盐水冲洗鼻腔的方式。生理盐水能够温和地清洁鼻腔内的分泌物，减少鼻涕倒流的源头。市面上有专门的鼻腔冲洗器，操作简单便捷。使用时，将适量的生理盐水缓慢注入一侧鼻腔，让其自然从另一侧鼻腔或口腔流出。注意冲洗过程中不要用力吸气，以免呛水。一般每天冲洗1至2次，坚持使用一段时间，会明显感觉到鼻腔的清爽以及咳嗽卡痰症状的减轻。若咳嗽卡痰症状持续时间较长且较为严重，应及时就医。医生可能会根据具体病情开具药物治疗方案，如止咳祛痰药物，以缓解咳嗽症状，促进痰液排出。对于因过敏导致鼻涕倒流的患者，医生可能会给予抗过敏药物，从根源上减少鼻腔分泌物的产生。在用药过程中，务必严格遵循医嘱，按时按量服药，切不可自行增减药量或停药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鼻涕倒流的原因是什么。鼻涕倒流的原因较为复杂，涉及多个方面。首先，鼻腔疾病是常见的诱发因素，比如鼻炎，无论是过敏性鼻炎还是非过敏性鼻炎，都会导致鼻腔黏膜处于充血、水肿状态，使鼻腔分泌物增多。当分泌物产生过多，无法正常从前鼻孔流出时，就容易出现倒流现象。据统计，在所有鼻涕倒流患者中，约有60%是由鼻炎引发的。鼻窦炎也是导致鼻涕倒流的重要原因之一。鼻窦是鼻腔周围含气的骨质空腔，当鼻窦发生炎症时，鼻窦内的分泌物会增多，且由于鼻窦开口相对较小，分泌物排出不畅，就容易倒流至咽喉部。此外，鼻息肉患者由于鼻腔内息肉的存在，阻碍了鼻腔正常的通气与引流，也会促使鼻涕倒流。除了鼻腔局部疾病，一些全身性因素也可能引发鼻涕倒流，例如胃食管反流病患者，胃酸及胃内容物反流至食管，刺激食管上括约肌，进而影响到咽喉部与鼻腔的正常生理功能，导致鼻涕倒流。有研究表明，约10%至15%的鼻涕倒流患者同时患有胃食管反流病。另外，某些职业因素也不容忽视，长期处于粉尘、化学物质污染环境中的人群，鼻腔黏膜受到刺激，容易引发炎症，从而增加鼻涕倒流的风险。下面我们说一说鼻涕倒流吃什么。对于鼻涕倒流患者，合理的饮食调整有助于缓解症状。在日常饮食中，应多摄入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。维生素 C 具有抗氧化作用，能够增强机体免疫力，减轻鼻腔黏膜的炎症反应。像橙子、柠檬、猕猴桃等水果都是维生素 C 的良好来源。蔬菜方面，青椒、西兰花、菠菜等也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可以将这些蔬果搭配食用，如早餐时喝一杯鲜榨的橙汁，午餐或晚餐搭配一份清炒西兰花。此外，富含蛋白质的食物也不可或缺，
蛋白质是身体修复和维持正常生理功能的重要物质，能够帮助增强抵抗力，抵御引发鼻涕倒流的病原体。优质蛋白质来源包括瘦肉、鱼类、豆类、蛋类、奶类等。例如，每周可以安排2至3次鱼类菜肴，如清蒸鲈鱼、红烧鲫鱼等。每天保证1个鸡蛋和1杯牛奶的摄入。在烹饪方式上，应尽量选择清淡、易消化的方法，如清蒸、炖煮、水煮等，避免油炸、油煎等高油脂烹饪方式，减少食物对咽喉和鼻腔的刺激。同时，要避免食用辛辣、刺激性食物，如辣椒、花椒、芥末等。这些食物容易加重鼻腔黏膜的充血水肿，导致鼻涕分泌增多，加重倒流症状。接下来我们说一说鼻涕倒流多久会好。鼻涕倒流的恢复时间因人而异，受到多种因素影响。如果是由于普通感冒引起的轻度鼻涕倒流，在患者身体抵抗力正常且采取了适当的护理措施的情况下，一般7至10天左右症状会逐渐缓解。普通感冒具有自限性，通过多休息、多喝水以及合理饮食，身体能够逐渐恢复，鼻腔分泌物也会恢复正常。但若是由慢性鼻炎、鼻窦炎等慢性疾病导致的鼻涕倒流，恢复时间则会相对较长。慢性鼻炎患者可能需要持续数周甚至数月的规范治疗与日常护理，才能有效控制症状。对于鼻窦炎患者，尤其是病情较为严重的，可能需要经过药物治疗、鼻腔冲洗以及必要时的手术治疗等综合措施，恢复时间可能长达3至6个月，甚至更久。而且在恢复过程中，如果患者不注意日常防护，如再次接触过敏源、反复感冒等，还可能导致病情反复，延长恢复时间。另外，年龄、身体基础状况等因素也会对恢复时间产生影响。一般来说，年轻人身体代谢快，免疫力较强，恢复相对较快，而老年人或患有其他慢性疾病，如糖尿病、心血管疾病的人群，身体恢复能力较弱，鼻涕倒流的恢复时间可能会更长。最后，我们说一说鼻涕倒流吃什么水果。水果对于缓解鼻涕倒流症状有着独特的功效。前面提到的橙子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橙子富含大量的维生素 C， 每100克橙子中维生素 C 含量可达33毫克左右，其果肉鲜嫩多汁，口感酸甜可口。无论是直接食用还是榨汁饮用，都能为身体补充丰富的营养，增强免疫力。柠檬也是不错的水果之一，虽然柠檬口感较酸，但它含有丰富的柠檬酸、维生素 C 以及类黄酮等营养成分。将柠檬切片，用温水冲泡饮用，不仅能够为身体补充水分，还能起到抗菌消炎的作用，有助于减轻鼻腔黏膜的炎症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由于柠檬酸性较强，空腹时不宜大量饮用柠檬水，以免刺激肠胃。猕猴桃同样是鼻涕倒流患者的理想水果，它被誉为维 C 之王，维生素 C 含量极高，每100克猕猴桃中维生素 C 含量可高达62毫克。猕猴桃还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身体排出毒素。直接食用猕猴桃或者将其制作成水果沙拉，都是美味又健康的吃法。除了上述水果，草莓、柚子等水果也富含维生素 C 和其他营养成分，对于缓解鼻涕倒流症状都有一定的帮助。可以根据个人口味和季节选择多样化的水果食用，为身体提供全面的营养支持。今天我们详细探讨了鼻涕倒流的相关问题，从症状的应对方法、病因剖析到饮食建议以及恢复时间等方面都进行了深入讲解。相信大家对鼻涕倒流有了更全面的认识。以后的影片我们将聚焦如何通过日常锻炼与生活习惯调整，从根源上预防鼻涕倒流。不同季节预防鼻涕倒流的重点有哪些？针对特殊人群，如孕妇、儿童的鼻涕倒流预防策略，这些内容对于我们有效预防鼻涕倒流、提升生活质量至关重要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关于鼻腔健康的知识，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就能第一时间获取最新内容，为自己和家人的健康筑起一道坚固的防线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！